傅爷，就近找个地方休息，我员工疗伤，他们这一段路程就会往回找了。 小姐，欧阳锋杀了刘芳和唐龙，此仇必报。回来，你们是他的对手吗？不要招惹了。连在下面有个造君庙，先去疗伤。朴元呢？潘大哥是朴元杀的，他追我到彭泽城里。 要不是欧阳锋出手，我也得死在朴元手里。傅姨，你们先走，我随后就到。总不能就这样走了，我要问清楚。 哪两个是刘芳、唐龙？不知道。不过耀兄来过，他卖的。要一直这样站着吗？他们两个是我杀的。虽然在江陵说了是朋友，但现在不是了。 要取我性命，我不会还手。傅姨在下面造君庙，取不取你的性命，让他定。不动手我就走了。欧阳锋，你要和我们待在一起，起码今天一天。 凭什么？傅姨受伤了，万一铁木起心折回来，我和雨点需要你保护。保护你们？我们4个里面，现在就你的武功最高。傅姨也是因为你才受伤的。我求你了。车里还有刚才那支香的气味。还有吗？散尽了。那是什么香？波斯迷迭草。哎，说音一听，你也不知道。辽金大宋也没有几个人知道。为什么？你要等香气散尽了才上车？ 老夫不喜欢那个味道，许是过于香甜了。是。帮主，怎么回事啊？皇师在前面站着，也不过来。
马车过去，你们别动。是，长官。撤！你来了。我来同护帮主有几句话要讲。药师，什么事要在半路上说呀？欧阳锋呢？我怎么知道啊？他不是跟你在一路吗？在客栈，我都听到了。他欧阳锋，如果性命生死与你有关，我就只好对帮主不客气了。后面这些人也都要死。药师，联邦生意繁杂，我一个人要照顾上万兄弟的生计性命啊！江湖纷争难免涉及。欧阳锋呢，最近和柴家、紫金堂的人搅在一起，我也只是听下边的朋友说一说，心里知道就行了。他的性命生死怎么会与我有关呢？我连他的面都没见过呀！副帮主说的都是实话。我是什么人，你不知道吗？他一点也不知道。风姑娘对我心有芥蒂。你父亲死，我儿子死，我早就对药师说过了，两相抵消。药师，你想听我的话吗？想听。这世上的人分两种，一种无欲向善，一种求欲作恶。护帮主如是无欲之人，怎会挑起武林纷争，图一家独大？亲生儿子死了有仇不报，却为了钱财千里杀人，说得通吗？杀人？为钱财？我什么时候杀过人了？我父亲在淮南西路击了你的私眼，你千里追到巴山杀人，严帮富可敌国，亲生儿子的性命难道不如几千斤私盐重要吗？胡某实有欲图，早就对药师说过了。是什么？就是想借药师之手，再造我常人之身，行走自如。好，那么有劳帮主为冯姑娘解毒，我为你再正一遍骨。之后，冯姑娘和我走。药师，你说过要7次21日正骨后再服仙丹才可如常人啊！今日之后还有5次啊9转阴轮丹，我再留一粒给护帮主。21日之后再服下，也会大有好转。但我和冯姑娘走了，就不会再回来。要不要上去看看？寻常呼吸便可。自己先吸一点，
需要是整骨刺丹。还是要感谢护帮主。本姑娘小小年纪，世事练达，冰雪聪明。护某之前真是没有想到，你现在带他走，说说话也是好的。但有事之前，务必将他送回来。我送回来也可以。3日失魂残，每隔3日不解，失魂之时，便提前4个时辰。前日是丑时，今日是酉时。刚刚不是已经解清了吗？怎么可以解清啊？刚刚那粉末是适度之用，波斯迷迭香才是真正的3日失魂散。你武功非同凡人，但只有冯姑娘可以牵制你。冯衡有时一到，立即失魂。我如此真心对你，你竟然……天下怎么还会有你这种纯良迟钝之人？护前手没有武功，身体残疾，若是无意失善，哪里能活到今日？江湖武林霸业，便不用再提。你要杀我吗？一个绝世高手，被女子困住了，我赌你不敢。走，撤，撤！帮主，他们会回来的，酉时之前。
欧阳锋，你怎么听他的留在这儿？等你内力恢复了，我就走。真是稀奇，我恢复，你就走不成了。你从铁魔掌下救我，我留下来放他们回来，有道理。雨点在做什么？挖一个坑，等傅医疗完伤就埋掉他。你听见了？他听见了。欧阳锋，如果我是你，现在就动手杀了我和傅仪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叫我回来的是你，又在说疯话。我不说了。杀了你们2个人，烈哥和赵哥的仇也报了。我在这儿多留1天。如果柴家的人来，我以命相拼；如果不来，从此恩怨两不相欠。你说不签就不签了？对，我心里不欠了。你要是觉得心有不甘，要做什么尽快做。难怪小蜜喜欢你。不要说这个。江湖事，欠不欠的，岂是一句话能说得清楚？只要讲道理，万事说得清楚。来，我们出去说说。我们说说嘛。我就在外面等着，我不信你不出来。夔州驿站，你说我碰了你的身子，再无颜面活在这个世上，那个时候我就该带你走。其实我只想你带我走，没有想过你带我一辈子。我想和你平平常常一辈子。有时快到了，回去吧，请护帮主为你解毒。他要是不解呢？杀尽燕邦。世外之人，活在俗世烦恼里，好叫人痛心。你说9转阴轮丹奇毒，即使为我续骨生机，也活不了多久。能有多久？好的话，3、5年。1年之中，有1半的时间你在闭关，何必呢？我们相见在悬崖，分别也在悬崖。我们本来就不认识，我只是风里的一片叶子，忘掉很容易的。
你是谁？什么人？坐着又不说话，什么意思？你叫我出来的，有话你说。坑快挖好了，等傅仪出来就把你埋进去。你杀了八座两人，大宋天涯海角你没地方去了。不用你说，大宋没地方，回西域。那现在为什么不走？你傅仪在城里救我，又为我挡了一掌，我在这儿放柴家的人回来。这是我为了哄你回来。哄得有道理。这个坑是埋你的，欧阳锋。你当我傻？你们说埋就埋。等傅仪出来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我不和女人动手。因为我是女的。我不和女的打架，女子打我，我也不会还手。那今晚就死在这儿了。大丈夫死何足惜啊！我欧阳锋自以为武功无敌难超，这几天才明白，原来我什么都不算。做人只剩下气节道理，再不守着，连死都不配。我们回西域好不好？大宋朝我也不想待了。我们两个在一起，什么恩怨都不管了。小姐不管，雨点要管。我跟刘芳、唐龙情同手足10几年，没道理因为小姐的私情放过他。欧阳锋，在江陵说了做朋友，我为你两肋插刀。欧阳锋说话算数，最多这样，不要拿死来逼我。谁让你两肋插刀，死在这里好了。画中的女人是谁？与你无关。原来是这样。掺假不清，烦死人了。我做主。你若是和小敏好，从这里往西一路回西域，从此再也不要来大宋。如是不从，此金堂二座不是白杀的。我烈哥赵哥也死了，怎么算？恩怨就是这样，算不清。不讲道理是吧？已经很讲道理了。这世上没道理讲了。我只是想去临安，我并未招惹你们南朝武林分毫。
我欧阳锋武功就算再不济，小明，你是疯了吗？我没疯。欧阳锋，你快走！小姐，我侍奉你10几年，这个男人你才见过几面？欧阳锋，你真想死在这儿吗？欧阳锋，雨点，埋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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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头有个庙，不会在这里。下去！撤！撤！丹敏，从小到大你仗着哥哥任性惯了。如果丹心变不是堂主，谁会纵容？从武林到官府两道，你什么都不是。你在这里为了仇人跟自家人动手，我一刀劈了你。但堂主也没什么可说的。雨点，继续埋。埋。我哪里任性了？我就是想找个喜欢的人，我听他的话和他在一起。武林官府谁下呀？你还不任性？你喜欢的人，你有没有问过他喜不喜欢你？我不恨了。五爷，你就帮他。继续埋，我去看。傅若晴，我弟弟是你杀的吗？铁林死了，拿命来！又要以2对1吗？莲姐，把血皂给我解开。雨点，傅仪不知道，男人不知道，你还不知道我的心吗？副长老打穴的手法，我解不开。上面来的肯定是柴家的铁木启清。副长老叫我埋了他。彭泽成那时候，傅仪一人对铁林启清都吃力，那铁木可是柴家第2高手。今晚大家都要死在这儿了。启清，还不动手？启清，他在彭泽刺我一掌，我来对付他，你去做单面。启清，你就不怕我？
谢谢你，没说破。两面三刀，多辛苦。哎呦妈！你说话，你说话呀，杨峰！你说话呀！我没事，就是身体不能动。画里的那个女人是谁？你还说这个？是谁呀？你这个疯女人，快把我弄出去！莲姐、傅仪都没了。把我弄上去，给我解决，我去帮他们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欧阳锋，你答应我，不要说话，不要动。在夔州公堂的时候，我一看见你就喜欢你了。你说过，在一起一天就当一辈子过。我们在一起也有一天了。大明，给我解决。如果有下辈子，我不任性了，我和你做朋友，做一辈子的朋友。大敏，大敏，给我解决！给我解决！给我！去，都散开，庙前庙后都找一遍。田子勉，往下跑了！去，去，撤！傅爷，莲姐。傅爷，傅爷，傅爷，小心烫啊！哎，来，分你点。柴火。你吃吧。好。帮主，黄药师来了，带着冯姑娘。
有时已经过去1个时辰了，再过半个时辰，他会醒来，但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了。如何解？你尽可以杀了胡某，杀了这里所有的人，但解毒之法不能告诉你的。让他醒。江州云水庄，我有大事要办。你帮我对付柴家和紫金堂的高手，事要办得让我满意。我解了冯姑娘的毒伞，让你们走。单兴便不来。是的。为何？我在临安等了2天，单兴便说，春凤楼的贾小朵最近很红，琴曲棋，10年内冠绝临安。书画差了一点儿，但也算不错。我柴玉约他在云水庄决斗，他竟敢不来。单兴便说，3日后和贾小朵约了一局棋，已经告知下去了，临安的风雅人士也都会到场。来云水庄会失了风雅之心。哼！为了一个歌妓，不负武林决斗，下作。他不来，紫金堂也没人会来了。安兴殿，我知道他妹妹在我手里。知道。他说，如是柴大官人杀了丹敏小姐，就是和紫金堂结了仇。丹敏小姐如是没死，那又何必与柴家动手？伯父，护帮主20几人候在剑祭厅已经1个多时辰了。先生，本来答应和我柴家联手，暗中和紫金堂联手，可否属实？属实。护牵手左右示好，是想让我们和紫金堂在云水庄两败俱伤，坐收渔利。单兴便不来，怎么坐收渔人之利？来得正好，灭了这个残匪。你哥哥不在乎你，宁可在临安城和一个歌妓下棋。废话少说，有本事杀我！大官人，柴老爷回来了。谁？柴琼老爷在湖心亭喝酒。季江，大官人，这林铁木死了。是。看好丹敏，到时候带他过来。是。你怎么了？哦，哥，我没怎么。铁林铁木是怎么死的？
死在紫金堂光行傅若清手里。给爷爷拿酒去！单兴变怎么说？ 2天就一句话，说对武林争斗没兴趣，要争，燕邦和柴家却争好了。真没说其他。老奴也不想和单兴变说其他的话。既然来了云水庄，我们就争一争。帮主，云水庄高手众多，胜算不大。你来了就有胜算。在下尽力而为。傅千手，你两边示好，难道不想活了吗？柴大官人不要生气，听我说2句。还有什么可说的？从现在起，你，柴玉，听我严邦号令。江湖上没有柴家了。